这次俄罗斯是真的要哭了，克里米亚大桥才修复不到2个月时间，近日呢又被乌军给炸了，而且这次还是采用水陆的方式，现在离陆海空3面打击就差一个空军了。那么这件事到底怎么一回事呢？接下来跟大兵一起来看一下。目前呢，根据克里米亚半岛当地电视台发布的信息，17号凌晨4点20分左右，当地行政负责人阿列谢诺夫首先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了有关克里米亚大桥因紧急情况暂时中断交通的消息。其中呢，视频内容显示，当时原本准备通过大桥的车辆都已经堵在了上桥口，形成了一条长长的灯带。与此同时呢，一些俄媒体也开始向外宣称，就在官方发布信息的1小时前，当地居民听到了2次很大的爆炸声。第一次呢是在凌晨3点，第二次在20分钟后。紧接着到了17号上午6点左右，克里米亚当地媒体开始报道，俄相关人员已经开始上桥调查。随后网上流传出了一段视频，内容中我们可以看出，该桥的上半公路路面已经断裂坍塌，同时铁路路面呢也受到了些许影响，许多客运和货运列车都延迟了。事后，俄总统普京就此事件召开了会议。不久，俄调查委员会公布了最新消息称，这次爆炸事件是乌军特种部队操作2艘无人艇攻击的结果。需要注意的是，就在前一天，俄国防部就曾宣称在克里米亚海域捕获过2艘乌军无人艇。与此同时，俄交通部对外宣称，克里米亚大桥的主体结构并未受损，只是路面遭到破坏。从目前的通行恢复情况来看，这次袭击好像确实没有去年10月份遭遇的爆炸严重。要知道，去年10月8号，克里米亚大桥公路桥上一辆卡车发生爆炸，导致该桥超过750平米的公路路段受损坍塌，铁路路段也受损严重。根据当时俄方公布的信息，爆炸发生14小时后，第一班火车才沿着受损最轻的铁轨通过大桥。事后呢，俄罗斯的修复工作更是一直持续到了今年5月份，该桥才算完全恢复。与之相比呢，这次爆炸事件在当地时间17号上午9点左右，也就是爆炸发生后不到6个小时，已经有火车通过了大桥。只不过爆炸对公路运输的影响难以估量，俄交通部人员还在进行勘测评估。而俄副总理胡斯努林在会议上表示，17号夜间到18号凌晨，未受爆炸影响的克里米亚大桥一侧有望以单车道潮汐式通行方式恢复3吨以下的轻型车辆的交通。克里米亚大桥一侧的双向通行计划将于9月15号开通，另一侧的双向通行计划将于11月开通。好家伙，也就是说，想要完全恢复，有需要小半年的时间。那么另外有意思的是，去年10月份的爆炸事件，当时乌克兰并没有承认，直到今年7月8号，乌克兰国防部副部长安娜·马里亚尔才承认乌当局对那次爆炸事故负责。与之不同的是，这次事件呢，乌安全局的消息人士直接告诉 CNN， 对大桥袭击的是 SBU 和乌海军联合行动。而该消息人士之所以要求匿名，是因为他还未获得发表声明的授权。不仅如此，在17号早些时候，乌国防情报代表安德烈·尤索夫还告诉乌克兰公共广播电台，克里米亚大桥的部分损坏能给俄军带来更大的后勤困难。俄军一直将其作为向乌境内深处调动部队和资源的主要后勤枢纽。以上这些呢，似乎都验证了各界的猜想。不过让大兵疑惑的是，自从去年10月份的那次爆炸事件后，俄罗斯就加强了对大桥的安保力度。在7月10号，俄国防部更是向外宣布挫败了一次乌军对该桥的导弹袭击，但现在却再次发生了爆炸事件。这是不是意味着乌军未来将对这里发动更大规模的袭击呢？首先来说，这种可能性还是很大的。在2014年，俄罗斯非法吞并了克里米亚之后，便以约37亿美元的成本建造了这座欧洲最长的桥梁。在克里米亚大桥通行的第一天，普京甚至还亲自带领了一队凯旋车队穿越桥梁。而现今，该桥呢，在战略上也变得十分重要，由于它连接着克里米亚半岛和克拉斯诺达尔地区，是当前连接大陆的2条交通要道之一。另一条呢，则是连通克里米亚和赫尔松地区的琼加尔大桥，但是更靠近战区，也刚刚遭受过袭击。因此，克里米亚大桥目前就成为了半岛无可替代的最重要的通道，是为克里米亚提供日常需求和军事供应的关键通道。比如说，乌境内的俄军部队
这1年多以来呢，就经常使用这座桥梁运输车辆、装甲和燃料等等，将补给品运送到赫尔松地区，已经成为了俄军后勤补给的核心之一。如果未来能让俄军无法使用这座桥梁，其对乌南部部队的补给就会变得非常脆弱和艰难。与此同时，目前乌军的反攻已经进展到了赫尔松地区，正在往第聂伯河右岸推进。不过，乌军总参谋部也在上周表示，俄军队正在南部地区，特别是扎波罗热和赫尔松地区集中主要力量，阻止乌军进一步推进。另外，虽然前线的反攻进展并不快，但乌军对克里米亚的远距离攻击近期是依然有所提升。此前，塞瓦斯托波尔行政负责人拉兹沃扎耶夫就曾透露，乌军这种长期且大规模的攻击，已经让双方围绕着克里米亚半岛展开了一场海陆空立体式的争斗。比如说，在7月16号，半岛当地的俄军就击落了乌军操作的7架无人机。同时，俄国防部还表示，当天俄军还在附近海域捕获了2艘乌军无人艇，由此可见围绕该岛的激烈程度有多强。不仅如此，北约各国也在不断加大对乌克兰的援助力度，甚至未来将有可能不再设置红线。比如说，在7月16号，美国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已正式确定，已同意欧洲盟友培训乌军的 F-16飞行员。在此背景下，乌军有信心在年内获得更多英制乃至美制的远距离攻击型无人机，到时候克里米亚半岛或将成为关键目标。要知道，此前的6月22号，乌军在刚刚获得了风暴阴影巡航导弹不久，就使用其打击了连接克里米亚和赫尔松地区的琼加尔大桥。虽然当时并没有造成俄军伤亡，但该桥却依然为此封闭了约20天进行修复。大兵考虑到目前乌军反攻进展缓慢，未来很可能再次盯上克里米亚大桥。不过，想要攻击这座桥梁，乌军都有哪些手段呢？首先是海中的攻击手段，其一呢就是本次袭击所使用的无人艇。据了解，这次乌军使用的无人艇长 5.48 米，据称能够承载高达 181.5 公斤的载荷，最高时速约为 80.4 公里每小时，作战半径可以达到约40公里，航程约 80.5 公里，能够自主运行长达60个小时。全系统包括一个地面自主操纵站、一个运输和储备系统以及一个数据处理中心。此外，该无人艇还配备了多个摄像头系统，并在船头安装有撞击引信以及星链卫星通信天线的设备。同时，该艇可能使用了卫星惯性导航、地面操纵站遥控，通过具有夜视功能的视频子系统进行观察，并且遥控攻击，使 USV 能够在黑海西部和中部的大片海域运行，并且很容易突击塞瓦斯托波尔。截止至今，乌军已经多次使用无人艇攻击克里米亚的塞瓦斯托波尔港了，拥有丰富的无人艇使用经验。而这次袭击的就是针对桥墩的打击，无人舰艇呢能在撞击桥墩后引爆，增加俄罗斯的修复难度。其二呢就是使用鱼雷。此前，乌军曾向外公布了一组照片，内容显示乌克兰的 Brave 集团开发了一款水下鱼雷，名为托洛卡。不过呢，根据乌官方公开的信息显示，该鱼雷有着3个型号，分别是 TLK-150、TLK-400 以及 CLK-1000。其中呢 ，TLK-150 射程为100公里，弹头重50公斤 ；TLK-400 射程为1200公里，弹头重500公斤 ；CLK-1000 射程则是达到了2000公里，弹头重量更是重达5000公斤，非常夸张，甚至比一些洲际弹道导弹的弹头还重。只不过目前尚不清楚3款鱼雷的时速。根据相关信息，托洛卡鱼雷发射之后呢，可以在预定区域待机，时间长达3个月。也就是说，乌军完全可以提前发射，然后就像一个漂浮着的水雷一样，等待着俄军军舰的到来。另外，如果乌军官方公布的数据没有错误的话，那么 CLK-1000 型5000公斤的战斗部，甚至要比2战期间英国的高脚柜炸弹还重。因为该炸弹虽然重达10吨，但战斗部炸药呢也只有2吨多而已。就算是这样，高脚柜从6000米高空投下，也能击穿5米厚的混凝土墙壁，直接落在地上的话，甚至能直接炸出一个24米深、30米宽的大洞。而且呢，这只是还在2战期间的炸药技术，放到现在，5000公斤的战斗部搭配现金炸药，大兵感觉炸航母都够用了。最重要的是，托洛卡超远的射程，使其能攻击黑海区域的任意目标。克里米亚大桥自然是不在话下。如果使用 CLK-1000 型的话，
大兵估计该桥就不用修复了，直接被炸成渣了。不过呢，这一切的操作要取决于该鱼雷是否开发并且制造完成了。那么讲完海上，我们再来看看陆上。在这方面呢，乌军拥有的手段就比较少了，因为最具威慑力的海马斯无法使用，其射程是够不到克里米亚大桥。毕竟在不适用增程弹药时，海马斯火箭弹的射程是只有70公里，就算使用 GLSDB 这类增程精确制导弹药，极限射程也只有150公里。而现今俄乌双方交战前线离克里米亚大桥有着200-300公里的距离，就算未来乌军攻下比尔江斯克，也存在着超过170公里的距离。同样，射程只有120公里的原点 U 战术弹道导弹也无法使用。而且之前乌军其实也曾使用过原点 U 和海马斯火箭弹袭击过赫尔松郊区的琼加尔大桥，但这些导弹和火箭弹的袭击效果并不好，导弹和火箭弹只会穿过桥板在桥下爆炸，很难对大桥产生结构性破坏。不过乌军另一款武器倒是可以，即图141无人机。它原本呢是上世纪80年代苏联设计的一款中程高亚音速无人侦察机，在苏联解体之后呢，该机的部分生产资料也留在了乌克兰的哈尔科夫飞机制造厂，也因为这样能够让乌克兰空军有一批存货，以此来组建一个独立远程无人机旅。同时，乌军呢还拆除了无人机上搭载的各种侦察电子设备，再安装战斗部，将其改装成巡航导弹，极限速度能达到1100公里每小时，航程更是达到1000公里。同时，图141还可以低空、超低空突防和末端拉起俯冲撞击。在此前2月6号，根据俄军事网站的报道，该无人机就曾对俄境内发起空袭，并在莫斯科西南方向处爆炸。此时呢，该机的位置已经进入到俄首都的防空圈了。也就是说，在北约提供的航空电子设备加持之下，图141不要说飞到克里米亚大桥，就算一直飞到俄罗斯最东端楚科奇半岛都能够做到。而除了上面这些呢，陆上还能用的手段就只有效仿第一次爆炸事件了。不过在经过之前的袭击之后，俄罗斯开始对每辆驶往大桥的车辆进行检查，想要复制上次的爆炸十分困难。最后呢，就是空中领域。首先排除那些小型的无人机，虽然乌军在战场上频繁使用无人机，但问题也很明显，那就是乌军无人机大多是民用款，自身能携带的炸药量并不大，而且加大炸药携带量就会减少航程，无人机也会变得十分笨重，十分容易被俄军防空火力拦截，因此不能用于炸桥。那么这样一来呢，英国和法国援助的风暴阴影巡航导弹就成了首选目标。乌军的战机可以在靠近克里米亚大桥时发射该导弹，另外其500公里的作战范围，乌军就算是从战线后方用苏24发射，也能直接覆盖克里米亚大桥的大部分区域。基于其450公斤重的装药量，能够轻松摧毁该桥的部分桥段或者桥墩。那么讲到这里，可能有观众要说了，大桥附近可是部署有大量的 S300、S400 防空系统的，乌军导弹怎么可能打到？其实这根本不是问题，因为俄军防空系统的水分大家懂的都懂啊。要知道在这1年多的战斗中，有些呢 S300、S400 防守的敌方又不是没有被乌军导弹打击过。就比如说在风暴阴影到达之后，乌军就曾数次打击俄控区比尔江斯克，其中最近的一次呢是在6月30号。乌军总参谋部向外证实，在比尔江斯克的郊区，乌军发射的风暴阴影导弹打击了俄军的指挥中心和弹药库。还有就是在近日，俄军前南部军区副司令奥列克佐科夫中将被乌军使用风暴阴影导弹斩首。这些事例呢，都证明了俄防空系统的无用。总结来说呢，如果未来乌军真的能完全摧毁克里米亚大桥，乌南部的俄军必将陷入补给困难的境地，到时候还有多少战斗力就不得而知了。那么大家认为乌军未来还会不会继续打击克里米亚大桥呢？欢迎在评论区内留言讨论。如果视频中有出错的地方，也欢迎各位指正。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咱们下期再见。